一引车沿凤松路右转建国路时，双方发生碰撞，女性脚踏车骑士遭摔倒倒地，遭一引车你要过去不支持，因为大型车行经路口时有高度及内轮差的视觉视角的问题，驾驶到路口时注意大型车在那个视角范围内，注意内轮差及视角范围。警方于22日零时许接获110报案，有鹿岛病人。原警迅速到场，发现伤者明显遭殴打，并非鹿岛病人，立即会同消防救护人员将伤者送医。伤者经急救后宣告不治。本案经查，欧南系因日前与范闲有口角纠纷，至于21日20:30在博阿基店内遭八名范闲共同将被害人压至莺歌区环河路山水路口。徒手及球棒殴打被害人后，旋即离开现场。本案经调查，并非帮派械斗。本分局立即启动专案小组，并于2小时内将八名犯嫌全数逮捕到案。全案依杀人罪嫌移送法办。目前5名少年犯均裁定收容，3名成年犯侦押中。总共有三个人，那我们救出了2个，另外一个是明显的一个死亡。我们是消防人员是从将他在从房间发现的，那他整个一个房间跟客厅都是全面燃烧的一个烧毁的一个状态，有一个精神状态不太稳定，就是常常家里面就分心来照顾。对，那位戴维业中的女儿啊，平常有什么样的举止可能会造成邻居的困扰？对，一些言行异常之类的。